講你懂袂挑你配上你的身體。對啊，拍打，拍打，嘿，用大腳落來用。是打起來。來用哦。如果伊像講中華今日本也出來片了呀，周亞周雞啊，你看有生煙先，還有年溜冰啊。給你提100種。還是到也5成煙的時候加800，還提100種。等一下有機會。第一口佩珍姐先幫我們試吃。我沒搞笑。你要多少啊？18歲。一碗葉。2萬1。慶兄弟妹愛免選種。哎，糖哥今日兩嘴哦，哎呦，結拜兄弟來嘞，精彩了。就像我們家兩三年，和結拜都10幾。我們這個不止結拜哦。該有慘叫聲嗎？徐師傅，這可以告他職場性騷擾。好，可以哈。家珍姐啦，親兄弟，親兄弟啊！哎，人家講哦，千老二哦，哎呦，達千金，到底比賽最美哦，是兄弟下交金，也係獎金下交金呢。好，不過呢，其實像樣的情形哦，哎，你都喺你節目當中看到誒。不過最背面吼都是合家歡樂啊。係啊，先老大家講一下，雖然係親兄弟，不過唔會走心哦，哈。我唔錯。不過呢，兩組都會大有來頭誒，他們人氣都很旺哦。先來分享到今日嘅評審欣賞，替先來分享到嘅係阿森之師傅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大家好，歡迎到係我結拜兄弟，我的徐玉芬。大家好，對，第三屆哦，挨屆。家珍姐，等下會進來哦。借一下夾一下哈。好，3號啦，你又分享到風吹長水站，風吹呢係來自新竹永寧嘅阿姑姑老車的修純記老俊元，歡迎。靜心哦，我們秀春姐哈在江湖上，人家都叫做 Angel。哎呦，今天呢就是有 Angel 來到我們的現場，有天使的感覺。猛招，歡迎。好，來看一下咱出嚟阿豆哦，回來一次突然撞啦，記得係兩公好感情非常好嘅黃品格、邱佩珍。感情動紅而見面一下，動紅而見面。等一下，品格哥，你跟黃品源有關係嗎？哎，沒關係啦，沒關係。我想說，長太像了。有一點點。但佩珍的偶像應該是黃品源吧？黃品格啦。好啦，今日兩組哦，談講親兄弟就係俊元跟這個品格，兩兄弟啊結拜的好兄弟哦。結拜好兄弟啊，俊元兩個 YouTube 當中係小姐嘛介的。哎，愛做夢的大叔。嘛個主題啊？係啊嘛。機車旅遊。重機啊呢？冇，攏有。好多吧？係。今日帶來嘛介好料誒？今日咯，帶來係係姑姑一家做誒，該喊人怎麼講？破褲子，爛褲子。哎，我專講咩？唔會稀罕呢？按之前按會煮料理，係因為你本身就會做下旁邊嗎？冇呢。韓公，你懂會挑理配上你的身體？對啊，你會健康抓龍加拍打。拍打，嘿，要用大腳落來用，是打你嘿，來用哦，嘿，刀這樣拍打，也得經絡啊，我們身體有很多經絡，還有個沙土也可以拍出來。可以簡單教我們幾招嗎？平常做保健的，日常保健吼。如果吼，你心臟有問題啊，哦，冬天嘛，他打那手指，一直打，嘿，一直拍。哦，預防血栓，很血栓。還有這個是我們的心臟跟肺部的那個，出入口，就是有那個毒素的話，毒素啊，以為在那裡出來，很厲害耶。所以今天秀春啊，這你是帶來倆對位，那個做菜是瑪莎福姐。美你啊！啊，俊元是剛才有騎摩托車載他來的，對，司機啦，哦。啊，不過佢動力開啊，要做 YouTube 冇簡單。錯，他的拜把兄弟也有做。來，啊，我今日佢大多係按種啦菜田，都好都有名嘅。鵝肉，加冬天咧，冬天，啱啱種啦，按啲菜田，啊，啲都是本地的。啊，不過品格哥呢厲害，然後小跟人對。我跟你講，他品格一等好。超，哎，是嗎？品格一。哎，你從事係哪一種鳳梨的態度？哎，我係做中古茶，我做米食行業的。哇，都是在賣中古車。最厲害嘅選擇嚇一下觀眾朋友。我賣幾多台係啊？係啊，一張嘢，
你是球台，就講三節推啦。你買最快推誒，還有做自媒體哦，自媒體係聽愛好兄弟阿元啊，一同愛戲嘅。阿球都擺出去放風啊。所以自從跟着他之後，我的業績就慢慢下滑。因為就開始賣摩托車了。啊，佩珍姐，佢哎呦慢來去了，你都唔會關機哦。還冇喊關機。哎呦，你係做哪方面呢？在新竹上班。哦，上班啦，電子窗啦，洗給他獨聽啦。電子廠。電子廠，電子廠，科技新貴。對對對。就給他下住5、6點4天哦，品格哥就轉風就走得啦。好。對。好。哦，因為公司才快創就講哦，雖然係結拜兄弟哦，但是我們還是要認真地搞一下 UK。冇錯，因為1萬1萬1哦。係哦。先來進行暖身嘅 PK 比賽。用錢來挑戰，兩關靠念兩嘴對食材嘅認識，還有對客家文化嘅了解。唔但唱愛動腦筋，還愛比反應，兩片變數量，順來萬人較厲害。請出擊嘅比賽馬上就要開始咯！哦，聽到大家吼強下來到向前來挑戰兩關哦，其實哦大家都做得感受到製作單位非常的用心。除了出個題目對咯，大家客家藝商生活當中哦有相關啊，還有客家文化有相關之外哦，哎呦，我們的題目背板也有諧音梗呢，超多。係啊。好，你先猜拳，剪刀石頭布。藍水線咯，藍水線來線，而且有詐騙集團，好，我現在詐騙集團，大家兩下推班跟嘴講咧，對。接上上嘅所有嘅破嘅東西，可能係因為身體較缺少乜嘅營養，A 係電解質，B 係卵泡質，C 係鐵。哎呦，佩珍姐，因為你在電子工廠上班嗎？我在護國神山上班。哇，所以佩珍姐應用的地係天哦。直覺，好，大家都強下看一下正確嘅答案，嘿 ，A。為什麼呢？好，其實大家假使想嘅是破嘅東西啊，尤其係小嘅細節咯，可能就係因為身體哦，有啲流嘅缺水啊，它這種脫水的症狀，還有電解質失衡啊，所以身體想嘅偏邊了掉。電解質會發出一種警訊，就是你建議大家去多多食了這個電解質。譬如講食補的話，像了這個烏艾木米啊、白吉木米啊、柳丁啊，了這個牛奶都做得補充了電解質哦。冇問題，這小試身手一下。哎，鳳吹，那兄弟情的話，這題也請不要答對了哈。對。因為現在一題嘞。哎，你選，你想選那題？沒有，我只是想確定有沒有。我想來選客家有三樓。好，有哪三樓咧？都看一下。我看一下。好，佢講到呢，那愛學問好，必定滿三樓。其中呢個三樓係講樣板型嘅人咧，A 係講經驗豐富、口才好，看嘅世面較多；B 係年紀較大，有上網，咩樣樣看到較多；C 係年紀較大，有學問經驗較多。有份佩珍選 C，我咪來選 C。真的是瞎猜耶！冇瞎猜啦。你是說不管對還是錯都推給佩珍？都是選 C 這樣。我是取到 C 啦。好，來看一下正確嘅答案，嘿，恭喜！你恭喜佩珍啊！吼，佩珍。我客家人講嘅三樓到底係哪三樓咧？就係老人家，還有學問嘅人、有經驗嘅人，倆三樓吼。倆基本嘅反映一種吼，對先生啊，還有對賢者、對前輩嘅一種尊重，還有信任。係講我透過記得哦，來學習、來強教，就做得很好嘅體現自己嘅才能、來學問哦。有戲。我們是藍隊。而且那一題嘞？緣分已盡。對，緣分已盡。嫌錯啊，緣分已盡。圓圓的圓吶，哈，來看一下，主要扮演的時間我用一本口感行較 Q 彈。A 係流起來之前，我加冷水煮10秒鐘。B 係水度加鹽。C 係講同時嘅一個拉麵啊，哈，輕輕的壓一下湯圓。主辦人啊，客家人就挺地吧，哦。哎，一對地，還是選西河嘞？因為佩珍想選西，總有一全部送本機啊！佩珍，你自己係想法咧？A。哎呦，你諗講可能讀不用啊？好勁氣嘅。嚇？好，西下河啦。哦。
會不會緣分已盡呢？哦，你兩個討論3秒鐘，最尾的答案3、2、1，上節節 C。好，來看下正確嘅答案係 A 啦。我唐布因為唐佩珍姐，主辦人的時間哦，到夜大家用辦主哦，機會食起來下 Q 彈嘛，這個溜起來之後，倒入對位，這種少量的浪水哦，就按到點水，這個動作就按到點水哦，煮，然後輕輕的煮10秒鐘，溜那去煮10秒鐘之後，就得增加起來 Q 度。俺家講會顯示嘛意思，然後去寫寫啊，這個動作然後去寫寫就從頭白煙吶，小朋友記得會咩一下頭，那就會怪怪。那它的目的呢就為到本版人呢受熱均勻，冇強用嘅目的咯。裡面有冇開演的喂？吵。好，沒有。對啊。等一下，某輪係哪一題就唐佩珍呢？你們不會從頭到尾都選 C 吧？巨源會選哪一題呢？挑戰哦，該一首歌選該緣分已盡嘛。錯，來到佩珍一聽動佛台，讓人火大，讓人水佛台。啊，本來種水果呢，卡做的逢天講功夫戲，A 係櫻桃，B 係荔枝，C 係吃婆誒。啊，乾爹，哪家？佩珍選 A，那都沒，他能選 A。沒有哈，因為是丟安琪姐該下講嘅讓你冇強用呢。安琪姐你也選，你覺得 C 一個是 A， 你很像是佩珍呢。好，你有得分。好啦，大姑姑講 C 是 C 啦，哦，不給 C 類啦。好，來看下正確嘅答案係恭喜。這才有邏輯一點嘛。其實我剛才講到的兩種櫻桃、荔枝倆兩種哦，都做得上火啦。然後腸胃是聽到會冇舒爽，啊，電到係草莓啊、西瓜、水梨倆的水果哦，都在幫助你有效的降火。我是聽到咪會半夜身體偏下浪掉，會影響健康，所以適量就做對了。好的，含黑糖安琪姐。對，安琪姐剛強你。佩珍姐的她的身上重擔也太重了吧？今天就聽女性朋友的好了。吵。好，剛藍隊要選哪一題嘞？不背這個鍋。不背。好，本來嘅火鍋嘅湯底熱量最高哦。A 係麻辣鍋，B 係牛奶鍋，C 係臭臭鍋。A。哎呦，品哥哥完全沒恐怖應該。不敢講話。他最愛吃的是麻辣鍋，應該是懂，但是熱量最高。對。好，好聽哦。來看一下正確嘅答案係，恭喜就係 A。好，其實咯，做乜嘅麻辣鍋熱量會最高咧？因為佢湯底哦都係牛油啊，都是牛油來做的。那假使都係用一公斤來講哦，那麻辣鍋的熱量又超過1000大卡，有1416大卡。那其次第二名就臭臭鍋，差不多係幾個3分之一，牛奶鍋係幾個4分之一，沒動夠哦。哦，所以按用低的啦，哈，偶爾吃就好了啦。係啊。好，風吹，而且哪題？那我們先，那就這樣吧。來10足題。對。溜冰看到你我講我準啊！溜冰看到我準，我第一次看到這麼厲害的呢。來10足題。對，好了，厲害呢！利用3當中哦，要派1位隊員戴着這個眼罩，盲吃3種無香口味的麵線。這題嚟過後呢，限時30秒當中，要照點順序寫出也個3種口味的醬料，全部答對，按樣就算得分呢。好，第一關呢，受試者已經呈現，已經進入沉浸式的這個體驗狀態了。他修行啊。對，安琪姐，呀，看得到嗎？我看不到呢。好。等一下3種麵哦，我要來請你哦。準備好了，全部吃完了。不是全服啊，不過假使你選不來，我們可以加。好，提一頭，提一隻口梅，來。哦，先皮一下，厲害哦。做的。結束了，不一定是全部唔怕哦，哈。你吃到有第一道答案的過後，就做的。那你這是第一道哦，你要記得順序哦，哈。福
夫婦。好，先不用呢。真的嗎？這個名稱叫什麼？唔係，你先上看一下，因為第二隻非常簡單。好，對。要動簡單嘛？好食嗎？你夾嘛該？好，你有想法嗎？完了。你在哪裡啊？他突然關靜音。吃過這個味。最尾一種，不可能最後一個都吞不出來，來，痛惜不腻。他會不會說這是原味？哪一個要再試一次？哦，這個醬點，是不是我們沒有調很重口味？其實講實在，3種係完全冇共用嘅東西。冇同樣。來，試一下。你準備好的話，我們就要給你寫了，只有寫30秒的時間。準備好嗎？準備好嗎？好。第一個安迪啊。第一個弟。哎，直覺，說不定你人去動喉。跟他寫。第3種你想嘛？麻個椒啊。醬油。哦。第2種叫做 tomato 醬。第這種呢？你講下。啊，你不是說腐腐嗎？對啊，苦苦的。他們個東西會腐腐呢。你頭痛哦。腐腐的那個什麼東西啊？腐腐啊。苦茶油啊！我就想說那個沒有油。哎，是電動的啊。苦茶油啊。他放棄。好了，沒關係啊。他放棄。這個好。他覺得他被整。跟觀眾朋友看一下。我也想吃苦茶油的。安琪姐提加了這個。不知道。第2種講番茄醬，第3種講醬油。我先拿出來給他看。來。哎，你讓來講番茄醬在哪啦？對呀。番茄醬都在黑豆奶啦，醬油嘞。腐腐的不就是苦茶油嗎？來公布一下答案，本台要看一下第一種。也不是。來，第一個橘醬。第2個黑紅橘醬。紅橘醬。好，第3個我來翻哈，給導播看一下黑馬該。鳳梨醬。哦。棒棒。恭喜風水挑戰失敗。好。但是他今天這一集最多畫面。哎，基本上去食飽的啦。對啊。來，藍翠。藍翠要選哪一題嘞？搖晃的紅酒杯。來唱一下。搖。好，蕭敬騰不會生氣啊。來，他剛剛念一個是諷刺的棒酒，黑馬該意思，A 黑講畫蛇添足 ，B 黑自尋死路 ，C 黑恰到好處。是風起而蹦酒。哎，醫生懂不？自尋死路。做嘛該？跟農民力上面都會答唔到。好，來看一下正確嘅答案係，恭喜絕對 B。係啊，你2種東西哦，真緊哦，做唔得強下去咯，因為2番景哦，整句的客家歇後就會講哦，是風起而蹦酒，賣意思尋死。因為古台語哦，就知道講哦，風起而蹦酒，強下去會中毒，所以哦，比喻嘛嘅係講自尋死路。好，現在2兄弟是一個平手狀態哈，留在你身邊，不留在你身邊呢？紅隊哈，剩下一題實作題的來，10做題。來，等一下馮清的2、3年要拍13年做代表，幾時到1分鐘當中就能演出250cc 嘅溜丁水，安樣就算過關呢。好的，要最背面一關呢哈，那個又係瑪莎。安琪 ，Angel 又來咧 ，Angel 也很愛來挑戰演溜丁水哦，平常人嘅手力好冇？有到嘅。應該啊，是安豆的麵線，然後就裂頭，對不對？就食飽來咧。好，3、2、1，搶快時。加油哦！看啊！姑姑伊想講做嘛，今日半日出嚟片來啊，做呀做雞啊，做呀一下又生麵線，啊一下又演溜丁啊。哎呦，開始哦！哦，呢個戰術就係先落去攞好切好來。加油哦，時間的問題哦。好。哎，你要不要先演呢？講判。摸胸。好，依就有幾個節奏。好，你開始了哦。哇，你看。哇，客家人全部都有嗎？滷鹹菜。我們那個素，看就底耶。第43步吼，100黑牛，你知道？43兩碰先3票，球嘅，什麼？
日本種出來的。他一次把它就碾乾呢。哎，你有點看到你會驚呢？我會不準吶，有點看到不準。我第一次看到這麼厲害的呢。我懂那個。好，哎，動造呢，非常厲害。你坐在前面，還有時間啊。坐在過來，一半呢，還缺。現在只有一半而已哦。好，豆豆，你繼續再擠一個，再擠一個，再擠一個，到2的時候再倒，好，倒，剛剛好過。呀，現在有過嗎？超狗風險，超狗這樣。哦，現在上面哦，上面就有沒辦法。也給它下去嘞，差半粒。不要，還沒貴。狗皮面它也是毒好啦。我只要從我已經走勝利啊，多加一些水啊，加冰塊就好了嘛。好可惜哦。啊，拍謝啦，風水挑戰失敗。啊，不過呢也是好消息啦，因為踢館當中呢還是好兄弟啦。還會流動性變啊。好，尤其師傅呢，把代表師傅做的選西紅食材。好，來兩個絲瓜，還有個紅蘿蔔嘞。哎，有要選水晶嗎？哎，水晶好啊。那個是什麼？那個係桃膠。哦，桃膠。還有個水母熱紅嘞。香菇好嘞。好，你下呢，甚至師傅選好的西紅食材，馬上出來看一下師傅有變化嘍。師傅上菜了。Hello， 師傅呢愛管底度剛剛選的西紅食材，大家可能開始有看到的就會桃膠吧？而且它也算比較昂貴一點。對。那有上後催苗嗎？催苗都那個蟹黃會絲瓜。桃膠嘞？桃膠呢，味底度就可以有點像煮完之後，它會有點濃稠啊。那個會。對，會的一個地方。那就那個桃膠呢，給些桃樹，就捕那個蚊蟲就咬了。蟲下去咬完之後，它會有汁液跑出來。乾了之後呢，就變桃膠。我用的時間呢，前一天晚上就會浸水，不給浸都發起來就走的。你家按部就走的。對。呀，從頭六就是那個甜湯，像木耳湯啊，就會加這個桃膠。還有再吹底度嘅肉燥飯，麻煩兩個桃膠，就沖兩個，有一說配油。好，然後兩片的絲瓜，好，幫佢熟一下咧，好，等下幫佢熟，熟呢，好，幫佢用熟，幫佢就兩個綠綠的地方。俺都熟嘛。好啊，我快熟完了。你香你滿哦。大家不會做蟹黃？你會做呀？我想講，好。委婉拒絕。好，兩片呢，好，幫佢用酒，好，幫佢炒一下咧。許師傅手癢哈。手癢哦。還是你加入我們這邊。訪問的。好，兩片呢，幫佢兩個，好，幫佢慢慢的剪多，幫佢糟。桃膠絲就摘出來應該會用嗎？會。只有是摘草營業。葷食的還蠻唔低啦，不過素食的葷熟好。葷什麼？葷食運用的較少啦，因為葷那都是用該豬油、該滷肉飯油脂就會夠。可在貴婦圈很紅哎。有啊，也有人用那個幫你燉都爛，有點像是那個燕窩的感覺，甜甜的。所以兩美則那都走膠水的。膠水有重點。太浪費了。好，兩片呢，好，菜瓜幫你切一下咧，切較太低冇相關。師傅請問一下吼，你講講桃膠，那幾些咯，當我袂賣當到種啊，又下深掉也下淡掉的。像你這種係硬係用較好嘅，吼，你個係珍珠桃膠，佢該就定賣個時間，佢會用像我們在磨那個指甲那種細細的那種磨皮的，佢會幫你修到較光滑一點點。他就會把外面該像那個酥條啊，還有沙條啊，幫你用唔起嚟，這樣就可以做比較好的。那口感上呢，兩種會較軟，那種比較大顆的啊，冇修過的那個會較硬。對。不過其實佢成本都會共用嘅，先買上嘅冇共用，挑乾兩條嘅檢查。好，乾片，那個菜瓜幫你用對底度。好，那個桃膠嘛做對了哦。其他不用落去哦。那個水不都是膠原蛋白嗎？兩個浸水該，你看哦，還會有一些歐洲。
哦，就浸一下，袂做你分去下吃啦。对，好，煎一下嘞。第二片呢，我就來做大概蟹黃嘅部分嘞。好，我用大概湯匙幫佢刮一下嘞。哦，哦，一種大概鐵蓋哦，做唔得一種那個塑膠的，做唔得。哦，為什麼塑膠的？因為料按用較好跑。哎，該不會下一關有這個吧？有啊。來30秒150公克。下一季了，下一季了。好，現在不用鬆氣。直接不用落去哦。哦，人家水代替它蟹黃啊，蟹黃再也蟹黃。他題目有說呢。嘿，好，按用就好嘞。那蟹黃，然後水水，有會豆掉嗎？嗯，那個風吹條啊？不是，按用就好嘞。不是先撈去炒過一下？不是，按用就好嘞。好，讓它調味一下。菜瓜會整出水呢哈。對啊。這個還要落胡椒粉嗎？哎，不是。桃膠本身有梅嗎？哎，冇買個梅頭。好，一水嚟桶。那要煮到桃膠化掉嗎？不是，差不多，本期就跟圓爛就做得了。桃膠要煮到爛，我凍久嘅時間差不多1-2點鐘哦。那其實佢咧，有點像炸豬皮那種。哎，冇 ，QQ 有白菜滷裡面放的那種，是不是？不是，它會更扎實。哦，比較像的 Q 乾蔥大概一邊提100種。真的啊？還是多呀，5成嘢係加白白，還提100種。等一下哦，第一口佩珍姐先幫我們試試。如果沒有下。比較像的 Q 乾蔥大概馬倫個皮。對。再放個韓鵝就韓鵝哈，仔啦，那干貝美做得哈，哦，恭喜公媽媽做得了。好，那邊大概太白粉、便利粉，好，我給鉗一下嘞。哦，那個燴的感覺，燴的就出來了。好，我給煮滾一下。哦，因為有那個金風鮮誒。嘿，差不多。好，按鈕就做對。哇，天然的。金黃色，那個桃膠，這個 set 係從風吹條來嘅，也係從桃膠來。風吹條。哦，哇，好，蟹黃燴絲瓜，按鈕就好食咯。師傅嘅做法，厲害！海家有試過桃膠料理嗎？冇呢。哦。Angel 有冇？有啦。好，大家都享受一下。那體積還有這個鹽本桃膠，它其實沒有特別味道。哦，沒有。它是一個口感。哎，緊跟就從馬卵皮蛋的那個外皮。魔鬼應該係菜瓜嘢，聽我切噴噴的，鬧落去嘅時間，它會噴汁，爆汁。它用風吹條哦，大家可能每係體積擺地，要用小修啊，就可以變得像蟹黃一樣。天蟲有你是宅嗎？冇。我們品格哥是宅啊，佩珍姐她的菜啊。一生哥吃到牛排，老太公。然後就去做東養生的，哎，感覺就很養生，重輕鬆。你阿波卡圖係馬上下廚啊？那不用。哦，還有都是創意料理的。你在騎摩托車嗎？剛賣車。佩珍姐在臉紅什麼？對，我就是有兩種的創意料理，我也白嘅嗰啲啊，白嘅較多。白嘅。剛好你幹嘛個菜，幹嘛個菜？創意料理。創意料理，創意料理。俊元吃的嘞？全好食啦，因為蠻粗，是凍清淡，清爽。係啊。Angel 啊，看夜特別看怕你就會煮。對啊，這個吃起來比較沒有負擔，腸胃冇負擔了。哎，港鋪也是這些聖品。對，這也是根據剛剛睇起來搭堆屍體嘛，不就給前置西紅柿出來周邊嘛。啊，唔講呢，最擺面正經就要點一下廚藝咯，做得冇？哦，好咯，今日看一下倒帶最擺面一罐邊發布係用嘅，馬上嚟進行咯。做下練功夫，
新緊張的料理 PK 來了，兩嘴愛到寒天的時間地度，完成一出青沙皮的速錄菜。新來萬人做嘅料理，本人食到會前面呢。實實準備好嘢嘅快嘢，依家自主準備好愛上菜了。好了，前輩呢是2-2。嘿啊，兩組呢，我本來很老豆狗會是兩兄弟的料理對戰，結果某兄弟一個人不願意出來面對。嘿啊，都在很滿眼找了哦。最好的這個。天使。對，天使。對，好，先問一下本區我帶來乜嘅料理呢？客家炒板條。哇！你們你家炒板條有乜嘅特色的東西？看一下顏色出。你看迄北部的個板條，所以叫米好多。咱愛香油、紅蔥頭香油，這個別的。哇！啊，最遠的你們附近乜哪一部分？我哋去外面還是拿東西本機什麼 ？OK， 好了，最後面一關，大家看一下大家料理設定了哈。那大家講有信心嗎？加油！好，好，我看一下藍水帶來嘛嘅好料，今日全面溫度客家小炒。哇！這個品格講起來哦，你要出出來是凍沙皮，加油呀！哎，做幾道白？今日提100組。還是到呀，5成嘢咧算加白白，還提100組，係讓阿妹搶購一下，阿妹幫我翻到東標咧。好，哎，高度期待，好不好？等一下，有機會。第一口，佩珍姐先幫我們試吃。哦，水每一罐哦，這條變起來，有信心嗎？有，加油加油！兩水也係已經準備要開始變起來哈，都算3、2、1，搶開始！搶開始做了。炒板條哦，哦喲！你兩場有分工好嗎？有哦。你還負責嗎？我還負責切個蝦仁。蝦仁給很難切的。來，你要怎麼切？其實很愛剁碎條啊。這個反而更難切。對啊，因為唔係，你好簡單。你睇你人生體幾多擺徛到誒？翻到徛好多擺，差唔多有。唔係啦，徛到咩拍攝啦，係冇嘅，是好糖先啦。徛到差唔多有300啦。300哈，300。就是千也捏，臭不捏，它就變不捏。係喲。啊，你平常冇搞到萬年豬啊？冇煮。哈？冇煮。哇！你是空氣哦。冇煮冇代表冇食的。冇背啊。冇注意姑姑家食啦。冇慳啊。你哋下做 YouTube 係全職係嗎？係哦，全職。代表這個收益部分。冇當多。你做幾久咧啊？你差唔多2021年7月全職到咧，差唔多4年咧。冇簡單呢，按到底都會講客家話冇？啲會好少。我講啊，客家人都受眾嘅廣東。台家好啲。誒，台家好，單場台家好是做的。係啊。我加油啊！反正到醫生哥拍的那個就客家美食系列就比較多講客家味，係啊。那美食也不是自己做的。對啊，是誰做啊？你們倆慢點做，醫生做。我來負責拍，然後他在出鏡的。哦，所以基不會走啦，他剛剛謙虛啦。基不會走，其實鏡頭前面該改意思嘅。哎。全部攏係他主持。全部攏係嗌咯，老佢講，哎，家下講乜改？嗌到今日要拍什麼東西這樣子。好，那等下哥都進來咯。哦。好，拿刀要小心哦。哦，對對。哇，醫生哥那邊，哇。該他有模有樣，他有給你爆料哦。你哋下做拼頭又煮菜又煮些啦。有，咱係狂飲煮些，安尼天天是安尼。哦，所以是美食節目，但是不是料理節目。我是去狂飲，探店。昆秋迪哦，你醫生哥懂下補鳥，你應該平常不捨得老婆進廚房吧？我也沒有嘞。唔攀的。安尼上班那個上班時間還咁多，所以去煮的東西台裡去這個是安尼，我們都吃公司阿多。對，但是你們共同的時間就是一起餵貓，對不對？哎。你兩個都會喊煙哦。我係河龍煙。因為糖先哦。而且還會講誒。而且他
他就是那种你知道公公婆婆会很喜歡的人，好懂 sell 面，他動不會喘。然後個性又很好，又愛貓，娶對老婆了。對，現在狗是好活啦，狗是吧？剛哥，第二次料理真的完全就是交給醫生哥了。對。我以前想當種阿妹做的客家炒牛哦，這個客家小炒的味道，去聽會就嘛在。一做安尼，佢有豬肉啦，安尼也豬肉冇強嘅，一做是要白了，佢就會煮開啲個，然後安尼也新鮮的牛皮冇強嘅，一做安尼下要白但又熟好了，所以我們現在這種做法跟他們做法，他們可能就不大一樣。你是在打預防針？佩珍姐，你倆下做磨韓尾，天倆下夠強下去，踢有多敗嗎？貓。那你自己的興趣是什麼？養貓而已。你現在養幾隻呢？所以養貓是你的。你養馬干咩味？你養馬干咩味？橘貓。橘貓？那它很重嗎？還好。真的？母的嗎？對。那很稀有哎，1萬隻裡面才1隻哎。為什麼？因為橘貓都男的。它的基因好像。哦。所以你倆差不多好嘞呢。謝謝你幫我拉回來。差不多。你條聲音幹嘛的東西呢？香菇蠔油跟那個日本的那個醬油。對。薄鹽的。那水這一節最好吃的呢。對啊。因為你是煮完之後，比例的問題啦。然後你就先甜甜地煮為好嘞。對，該為好嘞。哇，那個豬油。它板條好特別哦。你看到這樣？對啊。海關。哇，這個。Angel 要嘴吧。Angel。你這樣，這個都貴關帶來哦。你從哪裡做到你韓州買的軟霜？春面呢？對啊，你沒做得出來。眼下尤其會加香牙。哇！安琪姐已經攞去炒嘞。可是為什麼豬肉變那麼少？所以壁都變細啊，原本豬油係啊。可能我啲香就好嘞哈。你個香。很香兩種的。你們看客家板條雞，通常上面都是肉片而已啦。我們在切雞板條時嘅，挨到薑淋雞板條時，上擺是放幾塊肉片，然後你拿。跟江度麥不卡愛發就是肉比板條多啊。係啊，所以基本唔用下刀的。摸肉片啊。摸肉片啊。摸肉片用那個碎肉，用那個3層肉。碎肉。這個3層用啊。知道這個嗎？板條摸先落去桶鍋哈，直接落去，去讓它吸飽湯汁。講食材哦，你利用香體哦做朋友做了5、6年久，奶昔才發現到對方係漢人誒。一開始是啲咧啊。為什麼？你們一開始打就不用講漢哦？佢啷個講佢中辣啊，薑淋啊，是咪講？你漢人啦，係哦。當時啲咧啊。講客嘅後生你未動手咧呢？還沒摸後生咧，是散水咧呢。你是散？係是散水。我唔知道誒。你有啥叫我say gift？他20歲就打來。你騙公益咧。佩珍姐第一印象係乜嘢？暗戀我的身體。哎呦！卷些啦，摸便宜啊，都平台。係哦，佢塊好穩重。那你一定得看到那個盧俊斌，你也叫誰？18歲，68歲了。 68年次啊！誰准你們男生問我們女生幾歲？對啊，你也是一起的呢。對啊，你啦。好了，該個倒閉也差不多了。大家記得試身一下哦。差不多了。哇，多摸憨啊！多摸憨。佩珍姐，你會不會站得有點久？還可以。那你用啥用啊？你是人哦。剛才你是當年間，剛才和你電子廠那時候很興旺的時候，就想着去那邊賺股票什麼的，有待過一陣子，結果賺到不喵，走，我就到回工了。你用啥給我say gift？他20歲就打來。你騙公益嘞？
那時候所以很感謝我的岳母啊，也能夠在催，也沒有在催，就是很能夠接受我們的婚姻這樣，然後把女兒嫁給我們這樣。那佩珍姐第一印象是嘛該？貪戀我的身體，那個。哎呦，蠻風趣的，幽默，對，幽默很重。那品格哥，你對佩珍姐體質景小還哪該？怪啊，漂亮，莫款動怪啊，怪，哎，怪，動怪，客家話啦，怪多了也乖是乖。聽阿長小跟講，梁振英體白髮壯。因為講體質白就會走心喲，應該是。走，體白髮壯，天生美女。對啊，對，一動，他就是不會平常不會安尼。他以前年輕的時候應該就像 model 一樣走在電子廠裡，因為以他的身高。啊，剛好因為身高也會吸引到我們的。因為你們同樣高度的人，對，而且那個叫做優生學啊。哎，對，我們也加一種愛把剛好給哈。比較會常會講這個部分，真假的？哎，呢個摸170公分，很後門的。啊，這一摸也要170公分？哎，開玩笑是這樣講啦。開玩笑，因為他。然後你就認真聽進去了。有很認真聽，有很認真聽。因為行業的走壓你還有威嚴，我們還是都會聽他。對。好了，我們這裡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，吃這一塊哦哈。對，好。啊，試吃要餵佩珍姐吃哦。我們鏡頭有在做。有哦。今朝馬上來到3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點到，馬上來吃看下最關你一關，乃部凱米西卡斬掉嘍。快快了！今天呀，60料理全部超級客家。對，客家經典的料理哦。來，炒板條先來。炒板條，你看我這個量哦，就知道好吃。哇，這個豆芽菜我有剪過，白頭，變做軟啊，頂牙。那個豬油當斬掉。哎呦，Angel，當厲害，當香。嘿，用的豬油用，油菜用。真的。不過我們問一下，因為佩珍姐呢是客家媳婦，你吃客家料理，你覺得這個板條用好吃啊，真的好吃。有學過品格哥煮過炒板條嗎？我冇炒過，我冇做，唔會炒。莫品格哥，身為客家人，你評價一下倆出街炒板條。動物來，我屬於讓阿元去美食介紹，倆板條。做得，唔係派田魚就派田魚啦。做得餓咯。哇，大家血嗆嗆呢。我是因為比較大碗。啊，大家都冇按我度均圓一切嘅蝦筋呐。蝦筋沒有特別多。滿適口大小的。找不到。哦，客家炒牛來食看啊。來。體質白來講，也不得了哦。做得嗎？咁肉片粉誒，哎呀，做得啦。當香。那廣英咪好食咧，種條罐燥燥。係，咁啊，燥燥。很嫩，而且你現在色彩都濃厚。凍氣啊。這一道菜哦，燜麻沙咧，安琪姐。不是啦，體白炒愛用一套，姐姐要不你。做得嗎？哎，做得。這是你自己去吃醫生的料理。係啊，體白。你第一次吃他料理？係哦。那你體白設計煮的料理，本期就會讚美評價。體白煮啱先厲害啦。可是食到較好甜，冇咁冇香，嘛冇暗鹹。完蛋了！哎，真的。這個來把耳朵捂起來，耳朵捂起來。為了成績，不成熟，為了3000塊。那你講一下他的炒板條，來。哎，姑姑炒板條，啊你摸會講哦，哎摸我回啊。我是覺得兩對都很好，總共剛才都吃很大盤。係啊，倆出該客家炒牛肉很甜嘛，因為要不用去到酸紅啊，不甜怎麼可以？冇加落砂糖，唔給爹甜。哎，係啊，純粹用愛的甜嘛。對，愛的甜。看一下師傅水妹哦，應用版來上用版來本大家結果哈，家下挑戰2-2，水妹選擇馬上揭曉。最關你一關，家頭前平數四夫，風吹搶本分輸。
每雙夠分哦。就算只要有1分之差就有輸贏了。嘿，再看一下水妹冷水得到幾多分？平手。哎呀，公平一下。哦，其實龍族嘅客家嘅料理呢，就非常嘅傳統啦，哈，因為它的精髓有達到呢個客家嘅鹹柔香，就達到呢個標準啦。係使到香氣就出來，啊，使到呢乜柔，我剛好是剛好入口。啊，南推那邊呢，整個層次也搭配得很好，因為東陽使到那個條管係糟乾的，啊，基本嘅呢就當做水分，切到動態的，但我使到呢剛好入口啊，咁樣。好，方哥，其實兩片哦，正經講，甲炒講攏炒落檔吼，是正差，兩片就是正差個乜樣，按個含一點點的，兩片是含，按個含一點點的，是在個梅頭是袂出來，是有下有加梅頭啊，是正差按有問題，啊，是所以你鹹白炒，按個差一點點的含梅是按問題，啊，不過呢，龍族真的是。親手啦，親兄弟呢！好，馬上你就來頒獎嘍！今晡日呢又出現呢雙冠王，龍族呢都係得到嘅 Lucky 7的成績，恭喜大家！恭喜，厲害！先來恭喜馮翠得到1000元的加彩金，恭喜！好，雙冠王哦！藍水被係得到1800的加彩金，愛的獎金。其實大家都知道哦，壓個錢呢唔係問題，對他來講，係一個回憶，就得扛下來。安琪姐，做老太太分享一下禮拜參加的心得嗎？來年好貴好高，然後也是一個經驗啦，所以去年來請來時陣，我講好啦，我今日有閒，還是來參加。對，我哋冇閒咯，我冇法度啊。而且還帶人孫係冇？係我孫兒啊，我孫兒來。係。都好不用出㗎？係不用出㗎。不用撩啊。係啊，不用撩，伊咧我來嘅撩啊。係啊，進來撩啦。係啊。不過安琪姐的料理哦，真的大家覺得好吃嗎？有口皆碑，附送紅線。下一次後，你們頻道應該就要去拍安琪。你們還沒拍到他吧？冇翕過。你們就是要拍安琪啊，新竹在地的安天使啊。可以。對啊，好，安子飛。也謝謝俊元禮拜來參加，也跟大家分享一下禮拜參加的心得。你係愛提擺吼來參加了天時的露營，愛去東山區，然後來看到，原來係後面，就有加經驗提升啊，然後全部感謝。人家頻道哦，都講一些客家話，應該會懂，想到懂到客家人了。唔會懂得，因為我有想講而已。你係好少講，所以有時候有啲唔會講。問安琪啊，我老婆嘛佢講。問天使就抽我想講，凡事問天使。你係有 YouTuber 好看啊。對啊，而且你直接講就好了。對，而且你有的時候會講唔跳吧，也有趣啊。係啊，有些諧音啊。見到人家神奇的事情，對不對？還有一點是，都可該一家之主。你現在才講，那成績就不一樣。剛從來走的嗎？我們是憑實力的。安子飛。好，第一擺哦，做客家炒牛哦，還有動力會。今天跟老婆窮下來，有蠻感謝。啊，我們也準備了動動音，啊，也是人生啊解鎖了動不行，啊，不用動，都是很開心的。好，然後也謝謝製作單位給我們機會，這樣。我恭喜陳玉走出亞美梅頭，有學到一點，但是也忘記了1-2個小步驟啦。例如放辣椒這件事情。哦。對，放辣椒這件事情我忘記了，對。用那幾位。你旁邊就有一個小辣椒啊。大辣椒。哎呦！佩珍姐，讓大家分享一下。哦，動飯以來錄影這個節目這樣子。好啊，最尾諗一下啦。哇！恭喜！好，今年嘅正經動感車吼，然後就呢，本地有請 YouTube 正經咗來參加，咩希望講頻道嘅名都冇改過，老太太講改一擺。愛做夢的大叔。好，上台時間呢，就到 YouTube 當個呢來找尋，都會看一下佢哋嘅好節目，啊，都講客家話哦。
哎呀，所以歡迎所有朋友哦，共下來幫忙，共下來助財，共下來參加一家之主。一家之主帶你來報名，下禮拜再見嘍，拜拜，長樂了。